套公式吧，哦，第一步如果我要找什么呢？找这个 ETtoday 里面的这一块，那我就按右键先检查一下它的那个规则，它是放在 box 一里面。那 div 这个就是它的板块，这个板块啊，哦，里面的 class 它有一个 class，然后我就知道多少 class，那我就找它第一个，因为家里面放第一个，然后呢再去找 h2，为什么找 h2？因为有一层一层的 div 的下一层。就是 H2，而且你可以这个箭头有没有这个三角形哦？它不是装饰的哦，它可以让你去点开来，然后底下是 A，所以它的架构有点像是 DIV，有点像爷爷，H2 有点像爸爸，A 的话有点像儿子啦哈，有没有？就是三代同堂的架构，OK。但是呢哈，后来我发现其实你可以把爸爸给架空，自己篡位。有没有？其实就两层就好。其实 div 跳过 h2，直接抓 a 可不可以？哎，其实好像似乎可以哦。因为 h2 我们是先抓，然后再抓那个 a 哦。不过如果我不这样抓的话，哈，其实我可以再简化一些，哪里可以简化？先抓 div 第一个，抓一个就好。所以我 find 不是 find all，OK 哈。然后呢，这个其实就不用了，直接呢儿子篡位了。哦，把这边放个 A 好了。A 的话会找到什么？找到它里面这个网页里面的所有的 A 哦。所以你会发现找到一个，找到两个，找到三个，有没有？以此类推啊，就跳过 H2 可不可以？可以，没有问题。啊，不过你要写刚刚那个也可以啦，只是说我觉得刚刚那种写法有点啰嗦。啊，主要当然因为是避免啊那个爸爸那一。被架空哦，所以不过我觉得写都所以怎么样，我就直接这样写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这个地方就不用再 find 了，因为我找到的东西哈，里面呢其实只要把它改一下。啊，当然如果你不确定说出来的是什么哈，其实我刚刚有 print 啊，你也可以把它 print 把什么呢？SP3 里面的东西先 print，啊，里面应该会放一个一个的超连接的标签，有没有？一定是。一个串列，然后它一个 ahref，到哪里？哎，这个呢？你会发现它里面也会有一个什么了？hr，哎，所以 get 它就好了。然后它的 test 也在这里，这个是第一个。那第二个的话，一样有没有？ahref 啊，第二个它的 href，然后它的那个文字在底下，哎，所以理论上这样一个一个，最后的话就终括弧结束。哎，那所以我就不需要说在，其实确定应该这个跳过什么？跳过那个 H2 了，所以这边的话哦，我底下的部分呢，我可以怎么写呢？基本上哦，我就可以把它写成哎什么 for 什么呢？for SP4 好了啊，假设这样写哦，把这里面的所有的 A 找到的东西都放到这里来，那这一行就不用了，不用再去里面 find A 了。啊，我直接怎么样呢？把这底下哈，直接就放在 SP4。跳过一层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直接把 SP5 改成 SP4，这样子其实应该就可以把它执行一下。哎，OK，有没有？其实结果也是 OK 的，好，它可以更简化了，应该可以理解我意思。所以以后如果说你遇到那种哦，你要找的东西没有 class，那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就找到那个 div，理论上网页都会有 div 那一个板块，然后再把那个板块里面你要的东西抓出来就好。OK，或者是你要找哪个板块啦？OK，你也可以找第几个？OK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哈，那其他的话呢？哈，其他的变化，我想请各位再自行试试看吧？哈，那另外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呢要全部的即时所有的新闻，那其所有新所有所有的新闻的话，那要怎么做呢？哎，其实哈，可以试试看。如果我今天要的不是焦点哦，我要的是里面所有的新闻。那所有的新闻有没有什么特征？我先按右键检查一下，它应该就 div 啊，这个 div 是 box，然后呢，这是再上一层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它最上面还有个什么 div，是 tab content，哎，tab content，感觉好像就是整个所有新闻的页面哦，所以是不是也可以用同一招？干脆我把这个 tab content 全部抓回来，再把里面的 A 就是 A 里面的文字跟超链接全部再抓一次，
哎，那不就全部抓到了？OK， 这也许可以试试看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试一下。所以呢，这一招哦，主要是用在就是说，你已经知道你要的东西在哪一个板块，那你就把那个板块先抓过来，然后再去找你要找的那个板块里面的所有你要的东西，这样有点像什么缩小范围。 OK， 先缩小范围，比如说你可能很大一块，你在里面再找，再缩小范围，再缩小范围，那找到的东西基本上就是真的就是你要的，哦，这个是另外一种方法哈，有别于那种用 class 的方法。OK， 所以前面 YouTube 清单下载跟 Yahoo 都是用 class， 那这个地方因为它 A 这个标签里面没有 class。 所以哈，我们用另外一个方法，一样也可以把我们要的资料给爬下来。OK， 好，试一下哈。